租客，二零三的租客，对，就是那个浴室的那个窗帘能不能按一下？就是，我现在每天洗澡嘛，对面好多女的都偷看，然后的话有几个还拍照。前天有个更疯狂的，直接堵在我家门口，说要让我做他男朋友。对对，现在吓得我搬到我同学家来了。现在每天有好几个女的在楼下堵我，非得让我当他男朋友。对，对对，你赶快按一下吧，把我吓坏了这几天。对，一个女的更疯狂，拿着我的照片说好 man 啊，好伟岸啊，好性感啊。啊，你赶紧按一下那个浴室吧。我挂了。你别笑。亲爱的，小花花怎么了？啊，现在什么？你不要哭嘛，你一哭又心疼啊。不要哭嘛，什么？你找不到路了？我跟你说，听我说，你先往这边走，这边有电梯，你往这边走，小花花，你不要哭嘛，我心疼了，不要哭，好好听我说，你先往这边走，对不对？在这边走，这边有电梯，电梯旁边有个厕所，然后直通二楼，对不对？然后一再往前走50米，往前走50米，怎么？你不要哭嘛，求求你了，我也心疼了，不要哭嘛。啊，找到了吗？找到电梯了吗？我现在马上去火车站接你啊！不要哭，我的宝贝儿，马上就到了，马上到了，爱你哦，拜拜。你别笑。你好，就是那个酒店前台吗？昨天晚上我和我那个同学他妈就在你们那208开的房间嘛，就我同学和他爸爸不是来堵我们了吗？下来我从二楼不跳下来了，你那裤子你帮我找一下有没有，一定要帮我找到，那是我老婆生日刚刚买的，帮我找一下，多少钱都可以，他会打死我的，我老婆找不到行不行？求求你们了，一定帮我找得到啊！对对，没事，到时候多给你点钱也可以，帮我找一下吧。好的，那谢谢了。